早上好。上次倒的这个桃软了，一盒树莓配酸奶，蓝莓洗点小黄瓜，笋再洗点口蘑，洗着吧。喷点油把肠煎一下，没解冻。这个蒜香黄油的也好吃，软当的。就近接点水，多来点水。把黑芝麻馒头热一下，有点热不下，盖子放上面，套个保鲜膜。太多了，微波炉自动。再来一盒牛肉，我吃这个有点甜，就是那种五香口。洗好了，拿出来。我们入夏又失败了。今天早上微微发信息说外面10几度，有买这个口蘑的吗？这个可好吃了，这笋挺嫩的，不打皮了，都很嫩。前两天剩的香菜、黄瓜，还有我的冷吃牛肉，也是一个奶皮子酸奶。来几颗蓝莓。微波炉焯水，也是自动，先放在这儿。真是爆汁儿啊！锅底的这个汁水擦一擦，不然容易糊。家里就剩3颗蛋了，再来一个。鸡蛋滤了一下，像漫画蛋。喜欢吃单面煎的，现在就已经好了。有点烫，来几片牛肉。你俩先拿走吃吧。汉堡又封上了。扫一扫粉，华夫饼，底下用这个燕子杯，开始萃取。好了，来点牛奶，最后一瓶了，看一下油脂。树叶先别放那儿了，一会儿给汉堡先喝一口，说可拿不走。好，吃饭吧。一大早就叫我起床，连吃好几天了，配芝麻虾。你干啥？谁咬我？咱说一大早不是吃了吗？你看人就会咬我。你那个宝弟天天在半路拦截你，不行你就揍他一顿吧。别卖的。这是哪个小狗干的呀？这个小狗宝的下巴壳漏了吧？来吧，豆哥剩的鸡胸肉，没吃鸡蛋，来2个蛋黄冻干。不好意思啊，这个是蛋黄。来，豆哥爪爪吃吧。我就说你嘴有点漏。汉堡，我给你拿牛奶啊！打不打嗝？行了，去吧，收拾一下。咖啡手柄，洗上。
翻了个面儿，来点水，冲一冲，晒一晒，一起晒晒。吃完了就在这躺着了，赶紧猫。拆快递呀，小狗！门口是不是有人啊？我的鸡蛋到了，2件，2箱鸡蛋。最后一个又买了2个。这段时间线上新鲜人一直在补货，先把鸡蛋装起来。现在真是鸡蛋消耗大户啊！这是大号，做4个蛋糕，一次用13个蛋。普通的黄天鹅的话，13个还不够呢。好了，60个，正好今天鸡蛋最后3个吃完了。给微微发个视频，拆这个盲盒，你看看一左一右，你要哪一个？左边那个，从我这个角度看，左边那个大，能看见吧？左边这个啊，我拆了啊。我要小雨伞，雨衣。是雨衣吗？是，我看见了，你给我编，给我拿开，打开。心想事成，小雨衣，你的呢？我的肯定不是啦！哎呀，好可爱呀！我可以给你换小把，咱俩是好朋友。我拆一下我的这个啊，一样的，就是不知道出的是什么。这是5乐豪风那个吗？对，是5乐豪风那个，或者跟汉堡长一样的那个也行。完了，绝对不是雨衣，因为看这个卡片的背面啊，第一个啊，这个小棉花糖，来，还真有一个雨衣。随机买的吗？对，随机买的。我给这个起名了，叫花里胡哨，这也挺好看，是吧？我要花里胡哨吧，小宝，给你雨衣。真的吗？我怕你心里下雨，先给你穿上，把雨衣给你穿上。恐龙让你一家不整个回合呀？我怕整个回合就没有了，你再后悔。我的小什么花里胡哨挺好看。行吧，等一天咱俩再猜俩呀。行。啊，你不来个回合？我不来，我也害怕。你再给我瞅一眼，葫芦巴区。它这个饺子是带冰花的，你知道吗？知道呀，馅儿好吃吗？馅儿挺好吃，这个我不吃馅儿的人都把馅儿吃了，不腻。拜拜。梨汁儿的冷面，我要先尝这个。黑色包装的老曲吃了，说好吃。来吧，素荣最喜欢吃的糯玉米，已经吃没3、4包了，这回来2包。滚刷和平时粘沙发的是一个牌子。湿巾，最近蛋糕做的多，湿巾也比较费。搅拌的过程中会用到湿巾，擦一擦搅拌棒，擦一擦盆边。你其实最费的还是鸡蛋呢。3天做了16个蛋糕。山药的细挂面，之前吃过。这是一个钛的杯子，为颜值买单，也是刷到的。现在看着它平平无奇哈，我刷到的时候，这个杯子上面贴满了这个贴纸。下单的时候问了一下商家，商家说可以送2张。盖子是透明的，也是吸管杯，还带一个这个杯套。一会儿给它粘上。口袋旅行家的酒精消毒液，也是这种棉签的，他们家的碘伏。现在这种棉签的还有盐水呢。也是他们家的一次性内裤，买了好多盒了。它这个每一个里边都送2个收纳袋，独立灭菌包装。这是马桶坐便垫儿，是这种免结胶片装的。打开一个看看啊，这个无纺布感觉很好。这个是我目前买的所有马桶坐便垫里边感觉肤感比较好的。一次性的压缩小毛巾，全棉的。如果出去1、2天的话，你用多少带多少就行。一次性袜子，男款的。这个也是一次性的袜子，他们家袜质量特别好，有的时候穿完1次都不舍得扔。也是100%棉的全棉浴巾，它这个尺寸是70×100一条装。旅行用的床品4件套，不太想打，它里边是那种小郁金香的图案，打开以后就不好收纳了。他们家也出了凉巾，还是这一家的口袋抱抱杯，杯盖不能水煮，这质量看着就老好了。还有另一个颜色，最近你们看见那个酒店被记者暗访了吗？客人自己带的牙刷都没能幸免。这是一个折叠的拖鞋，可以这样折起来。口袋旅行家的产品的质量都非常好。收纳包打开以后，最开始打开的这边给它翻过来，这个外边还有一圈拉链，
然后它也可以卡在皮箱上，它能装这个大口袋，整体空间很大。内层也有一个拉链包，外面一个口袋，2个口袋，还有左右两边。想收起来的话，就给它按下去，把这一侧翻过来。这个是折叠收纳的设计，也是固体香薰膏，芒果味儿。芒果味儿闻着很腻呀，我比较期待这个葡萄味儿。哎，葡萄味儿好清新，有点像喝喜茶。还有这个小果酱，它是可以看得见果肉的。这个是柚子，这个是红心芭乐，这里边全是果肉颗粒。这个是无花果，这是山楂，还有这个小香片，可香了，也是4个味儿。擦一擦。今天看看约一下送小汉堡去洗澡吧。你们2个别疯了，你是不是应该也洗个澡了？拿垃圾袋儿。垃圾桶断货了，放里边。这个短手柄打算挂起来的，这样洗完的衣服上面有猫毛就可以粘一下。这个沐浴皂还在里边呢，挺方便的。粘一粘床，床上肯定是长手柄更方便哦。豆豆总在这儿躺着，猫毛马上就变鸡毛掸子了。回去，斜纹好撕纸。挂起来，太好了，徐豆豆没来捣乱。另一个鸡毛掸子。拖下地，给你拿贝贝。天天刷，这鞋底灰也大，都刷一刷。5节粉，打一打水池。擦点手霜。徐豆豆，费劲儿了。呀，没来得及，放里边。要把这个粘上。拿这儿来了，也是个大工程呢。这个蝴蝶倒是挺好看，但是不太牢固，怕它掉。粘着吧，掉了再换。粘完了。这儿留了一个握杯的位置，蝴蝶粘的就比较少。我自己又买了点星星和月亮的贴纸，我觉得这个东西可能会掉，反正掉了就再粘也挺方便的。吸管这个位置应该也是钛的材质。这个盖子还可以卡在这儿。还剩了一张贴纸，还有一个这个装茶叶的，看一看。这边蝴蝶比较多，其实吸管杯也可以这样拿上方。新杯到家就得用，泡个玉米须。小臭狗，一会儿去洗澡吧。躺着呢。躺挺好啊，我去拿笼子，不能让他听见。你起来。哎，晚，来，你出来。咋办呢？你出来，咱俩有商有量，来。就差2寸呢，走，吃罐罐，来吃罐罐，豆豆过来吃罐罐，来，吃罐罐了。哎呀妈，好不容易骗
行了行了行了，走。哎呀，大方的，嘿嘿。素荣送你去啊，给，又开骂了。俺家这一个没头脑，一个不高兴。小汉堡知道要出去都乐坏了。看今天的天气多好，还不热，23度。接完小狗吧，晚上带它出去玩一圈。他们两个洗完了。你好，好胖呀！嗨，可乐，你不认识我了，可乐？呱呱，可乐，哎呀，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！哎呀呀，来了！豆豆，吃豆豆，老大声了，到9月份就7岁了。可乐胡子都白了哈，过来看看，看看胡子都白了。哎呀，这下热情了。看腿咋的了？天生的。哦，咬人吗？不咬人。啊，摸摸。它胆小。那这家收养老多，就是瞎眼睛的小猫，瘸腿的小狗，不害怕吗？好胖啊你，好胖啊！这只小猫眼睛看不见。豆豆，快完事了啊！快完事了。哎呦，打呼噜了。去豆豆。看这表情，名字在这儿呢。呲溜一下就进去了，走，走吧走吧走吧，陪一会儿豆哥啊，回来了啊，开门成功，回来了，哎呀，说什么？回来就干饭啊？你去洗澡，人都说你胖了。我带汉堡出去玩了啊，放心吧，不带你。我走了，带汉堡去溜达一圈，快要睡着了。淡定啊，汉堡，你干不过他们啊！哎，淡定，你带我走点好路吧。哎，不能跟牛干仗啊！回来，你看都瞅你呢，快回来！打扰了啊，你吃，走。干嘛都瞅他呀？都瞅汉堡。走，你这在顶你，不用过来啊！快走！啊，你看，过来了啊！人家牛老大都要揍你了，走呀，走。教书呢？我跟你说啊，人家要是有牧羊犬，咱俩加一起也干不过。你有大狗吗？没有大狗，问了。别激动，多少只羊啊？200多啊，这人家都怕你，回来吧。哎呦我的妈呀，回来吧。这我要是给它松开，就看它满草地追羊了。这边是羊群，那边是牛群。不是周末，聚餐的人少。你看那儿有一家人在吃饭。真帅呀！哎呀，小汉堡在发光。汉堡已经进去了，汉堡来，把这个解开，去玩吧，汉堡吧。一会儿姐姐也来，在这等着看日落。你别抬腿啊！看日落呢。出来了，认出来了！我的天，这尾巴！点了一点汉堡和披萨，蔬菜沙拉，洋葱鸡肉圈，薯条，热狗，小狗也过来了，鸡翅是披萨。香蕉的小孩姐爱吃奥利奥，小狗不能吃啊。一会儿带你去吃2个串吧，今天咱俩都让牛给撵了。来，今天补个鸡蛋，再补块蛋黄。
来出去吧。走，我带你上去看晚霞。来，看一看今天的晚霞。带汉堡去吃2个串儿。我们来2个牛肉吧。中间这个是牛肉是吧？激不激动？能吃2口了。哎，等会儿烫，吹吹。是不是啊？我落地都不会落。我在这吃呢，一头汉堡脑袋上全是紫蓝芝麻辣椒面。给你吧，再吃一串。你都给你吃吧。没了。今天这澡要白洗呀。回家了，走了，玩了小半天儿。开门成功，走吧，给，那阿贝贝，看我们又干净了，去。怎么眉毛还弯了呢？咱们洗完澡干净吧，变成小桌角了。把这儿收一下吧。干什么呢，徐小豆？多漂亮！洗完澡以后要笨样，看我就说他笨吧，看多笨，多敷衍。哎呀，今天可真干净啊！小狗该睡觉了，晚安。